干嘛？别跟着我撵好不好？这个米饭太香了，还有2个硬菜哦，2个硬菜。这里还有一束花，太浪漫了。终极浪漫就是哦，脚下还有一个猫。看，这个猫不生气了，它今天它又想通了，它生了2天气，它可能觉得，因为它生气我也不理它嘛，它可能觉得自己没意思，然后它自己又好了。这个蛋黄给它吃吧，放碗里面。过来。好不好吃？看到吗？它那个是一个雪茄，不是跳蚤什么的。看它这个耳朵，在外面被其他猫打的，抱着它耳朵嘎嘎一顿乱啃。刚带回家的时候，全是那种抓的那种痕迹，咬的那种痕迹。干嘛？吃个饭一惊一乍的，拍一下怎么了？不让拍吗？我就拍，我就要拍，我就要拍。这个米饭太香了，然后还有这个 potato， 它在米饭上面蒸了1个小时，它居然没有过芯，然后中间呢还有一点硬的。蘸一点这个辣椒，这个辣椒面儿，看，太好吃了，好吃。